在电池有电的情况下按下启动按钮，吸尘器断断续续，不能连续启动。坏了，要扔掉了。不用担心哦，我们这个问题非常容易处理，让你30秒钟解决问题。我们先检查一下管道里有没有堵塞，清理好管道后，最主要的是我们要对过滤网进行清洁或者更换。用小改锥别在卡扣上轻轻转动，将3个卡扣逐一松开，我们就可以把过滤网取下来啦。我们可以看到里面很多的灰尘堵住了过滤网，使得我们的吸尘器不能正常启动。我们可以直接在网上购买配件进行更换，也可以对过滤网进行清洗，阴凉处晾干后可以继续使用。